做海外短视频跨境带货视频译制的朋友，别再手动翻译配音，反复校对画面了。普通该配音死板尴尬，多人说话分不清，翻译完声画对不上，真的太费时间。给大家推荐一款超好用的视频翻译工具 Q2X， 全程网页操作，不用下载软件，不用高配电脑，它能精准还原真人语气情绪，不会机械尬读，还能自动区分多人对话，单独分配音色，系统自动适配画面时长，再也没有声画错位的问题。只需上传视频，一键自动完成翻译、配音、字幕制作。新手零门槛几10秒就能出成片，低成本批量做海外视频超省心。